铁锹一般用于挖掘土壤、沙子或砾石等。品质普通的铁锹头一般采用钢材铸造，而优质的铁锹采用的是一体锻钢制作。压制机把加热的钢板切成T形的钢块，每块被切割的钢块都是铁锹头的毛坯，最终会被制成铁锹头。T形的垂直部分将形成铁锹的托座，而水平部分则是做成铲刀。工人把毛坯垂直的部分放入液压机里压细，然后再将其放进巨大的滚轮之间重复挤压，直到变得细薄。接着利用压印机切掉多余的钢材，使其变成铁锹头的形状。现在要进行的是托座形状的固定工具，首先把它放进模具内压出 U 型，并打出铆钉孔，然后再将它插入金属圆柱内不断敲打，从而塑造成托座部分。铲刀的雏形制作步骤也是大同小异，工人先把水平部分放入滚轮内来回挤压，一旦到达正确的薄度后，就会用压印机压出铲刀的轮廓，接着再用另一台机器压出铲刀所需的角度和形状。因为反复的加热和塑形会让钢材变得脆弱，所以还要进行一个热处理工序。首先把铁锹头放入炉内加热到1100摄氏度，然后将其取出放入冷水中浸泡30秒。经过加热和淬火的过程，会重新排列钢的分子组合，使其更加坚固耐用。下一步是上油漆，一般会使用透明或者传统的绿色和灰色油漆。工厂使用白蜡木来制作铁锹的手柄，因为白蜡木不仅坚韧，而且富有弹性。工人首先用圆锯在木头的一端锯出20厘米的槽，然后用热水软化木材，使它变得更容易弯曲。接着利用压力将手柄推入马蹄形的模具内，使木槽的两边分开。经过几天的晾干后，手柄就能永久定型了。接下来，工人把木材的表面磨到光滑后，再加入握把部分。现在可以开始把手柄部分和铁锹头的组装。组装完成后，工人把它们放入液压机内，利用压力使木头与托座牢牢嵌在一起，并打入铆钉固定，再用沙袋打磨两边的接合处，使它们衔接得更自然，然后将其进入染料中上色，最后再涂上一层保护漆。这样一个铁锹就制作完成了。